今天呢是现在是早上泡完汤了。那现在的时间六点多一点点。那我们来到这个是女神湖，那这是我们住的度假村，这边还有教堂。然后我们待会会沿着湖畔走一圈，散步一下。那这座山还有积雪。很棒，小小的湖，不大，但是很清幽，很舒服。哇，已经有人在慢跑了，对面。那这个，我们沿着这湖畔步道走一下。今天是22号，今礼拜天。女神湖，来看一下它倒映的美景。如果是秋天，就是枫红倒映。这边秋天一定很美，非常美。那因为这边纬度高，地势高，所以还蛮冷的。那它那个绿叶也还没长出来，它不像山下，绿叶都出来了。这边跟鸢爪一样，可以看得到早梢。